瓜子儿，瓜子儿，瓜子儿，你搂我睡吧。你自己多大腿不知道吗？你眼睛睁太大了，你眯上看。还是胖。你挡上看。更胖了。切，不搂拉倒，我搂自己睡。说谁脚臭呢？我就说不知道哪儿飘来的一股臭脚丫子味儿，我也没说你呀。我脚可不臭，同学都给我脚起个外号叫十里香。你是真听不出来好赖话啊。反正就是香。